那么 WRF 全球功夫盛典世界功夫之王男子七十公斤级八人战第一轮第二场比赛，我们有请蓝方，他是 WRF 七十公斤级洲际冠军，曾经在新西兰战胜铁英华。我们有请来自捷克迈克卡克马尔。Hello, I'm Michael Kaczmar from Czech Republic. Czech Republic is a very small country, but with a rich history and ancient buildings. I'm from capital city Prague, and Prague is well known, many books, many songs, many movies and theaters as well.This city is similar to Prague. They have both rivers go through the city. They both have old buildings and history. I beat Little Tiger in New Zealand. He was very tough and he showed me that Chinese fighters can be real, real good. And it was four men, but in China now it's eight men, so it will be much harder.Than last time. The eight-man tournament will be very difficult, but I have trained very hard and I'm also confident. My only goal is to become a champion of this tournament. I'm Michael Kaczmar from Czech Republic, and you've been eliminated. 有请来自捷克迈克卡克马尔。And now for the second bout in our eight-man tournament. In the blue corner, wearing black, standing 175 centimeters, age 22. From the Czech Republic, with a record of 42-15, this man's the WLF International Champion, presenting Michael Kaczmar.迈克·卡克马尔，22岁，1米75身高 ，WRF 70公斤级洲际冠军，42胜15负。随着武力峰10年，我们走向的拳台不断断的升级，那么中国选手在这个拳台上所面对的对手也越来越强大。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面对越强大的对手，我们的进步也越大。去年我们12月31日在北京进行跨年直播的时候，董文飞被荷兰天王克劳斯 KO， 那么也就是短短的半年，在去年的8月10日，在武力峰举办的史上最强中泰对抗赛当中，董文飞以超人的进步的频率对阵泰拳王子波球，两个人难分上下，甚至让我们看到了胜利的曙光。那么今天董文飞的状态非常的好，下面让我们有请入云龙董文飞。2013年对我来说是一个全新的开始，我从专业散打都退了出来，走上职业搏击的道路。多次对阵世界冠军让我慢慢成长，对金奥业的冲击失败让我找到自身的不足，观众的关注给了我动力，身边的人来了走了，生活的环境变了，也去过很多国家，比赛日程安排的满满的，我一直在努力训练比赛，做我自己，因为我知道这是我能做的，而且我一定会做得更好。再见了2013，我一定会拼尽全力拿下今年的冠军。我是董文飞，全球功夫盛典，我来了。董文飞。 And in the red corner wearing black, he stands 177 centimeters, age 23, from China, with a record of 23-9, 11 wins, coming by way of knockout. This man is a 2012 Sanda champion of China, introducing the Cloud Dragon, Dong Wenfei!董文飞，来自大东墙，武林峰中国勇士，
全国冠军。And now, into the blue corner wearing black and gold, standing 175 centimeters, age 22, from the Czech Republic, here is Michael Kazmash! The contest is now starting.WF 全球功夫盛典男子八人战的第二场，红方是大东翔搏击俱乐部的董文飞，而他的对手是来自捷克的麦克克克马尔。我们今天这个场裁判呢是来自美国的西土皮博，那么我们非常有特色的一位裁判。对，我们今天为了使我们 WF 全球功夫盛典呢在裁判制裁当中更加的这个公平公正公开的执法，我们今天请来了有美国的裁判，而且还有伊朗的裁判来共同执法，这样为了保证赛事的公平性，也为了保证我们赛事的质量。现在董文飞一上来就逼紧了对方，直接把对方压在绳圈边上，双方不管在拼腿还是拼拳上，董文飞始终保持一种冷酷的造型啊。那么这个一个后腿飞膝，捷克的这个麦克马尔呢，他在去年啊武林风走进新兰的比赛当中，他曾经战胜了平华，但是那场比赛他是打这个67公斤的，那么今天可以说升一个级别打70公斤。这个选手在力量上呢，这位选手更适合70公斤，因为他的身高有1.75米。但是他的力量上还是弱点。我们从双方打击的时候，第一开局，我们就看出来，这董文飞的打击力度要比这个科克马尔要重。没错，我们的入云龙。董文飞啊，特别擅长于速度和力量打击。我们看这前手的平勾。我们刚才说，只是从双方的力量对比来说啊，再一个从比赛经验来说，那么董文飞的比赛经验要比这个卡卡马尔也要看。董文飞的这套组合拳下面的步伐非常值得可大家研究一下。董文飞出拳从来都不停，不像上一个孙飞强，他善于打阵地战，董文飞边打边进。因为董文飞采用的是一种压迫式的一种打法，没错，而且董文飞的散打痕迹是非常漂亮，上勾拳，漂亮的后手上勾，前手的平勾，董文飞的落点好刁啊！我这个低扁腿这个打的有点低了啊，从我们的评论席听得有点轻快啊，但他绝对不是有意识的来踢对方的裆部，因为在我们 WF 竞赛规则当中，裆部、颈部和后脑这三个部位是不允许击打的。的确，这也是跟国际接轨的啊。那么刚才是可以说腿是挂住了这个裆部，我们说打人的那层啊。场裁判西多皮布告诉董文飞，高度要高点，要在这个腰部以上啊。董文飞不像上一个选手孙飞强，他更擅长打空子、打机会，他不喜欢特别多的连击，但是他的落点和成功率更高。而这个考克马尔呢，更擅长打硬仗，自己喜欢顶着跟对方打。他打铁云华的时候也是用同样的方式赢的，而且他体能非常好。没错，他体能非常好。他这个那次我们在这个新西兰转播这场比赛的时候，他我有啥印象比较深的就是他的体能从头到尾他一直保持这种节奏。另外一个，他又是一个反架的选手，我们看左撇子。董文飞非常聪明啊，他又实在打不开对方的防御，就用自己的膝，对方一定会挡或者会躲，这样他就冲进去了。自从这个董文飞从广东队退役之后，那么来到这个大东翔俱乐部，他现在的打法比过去更加的全面，就是说他不仅有拳腿，而且膝法也有，并且他的移动非常非常。第一局比赛时间到，
其实一个好选手和一个烂选手差距在哪？差距就在他是不是用多余的动作在躲避在防守对方的进攻。董文飞很少用这种动作。嗯，就我们也说，就是你进攻的时效性的。没错，高水平的运动员，他的进攻时效性要比一般的选手要可以说好很多，好很多。这样会节省体力。这其其二呢，他在比赛当中，他把握就是这个机会的能力也比一般人要强很多。对。双方第一回合试探完了，董文飞明显力量要大于对方。这刚才那个非常漂亮的一个飞机动作，这是进球的啊！开场一上来，董文飞给了对方一个下马威。因为我们从2013年之后 ，WF 竞赛规则进行了修改，就是为了使国际进行全面的接轨。以前我们西职。